王恩德的经文是约伯记34:16-23话语。你若明理，就当听我的话，留心听我言语的声音。难道恨恶公平的可以掌权吗？那有公义的，有大能的，岂可定他有罪吗？他对君王说，你是鄙陋的，对贵臣说，你是邪恶的。他待王子不逊情面，也不看重富足过于贫穷的，因为都是他手所造。在转眼之间，半夜之中，他们就死亡，百姓被震动而去，是有权利的被夺去，非借人手。神注视注目观看人的道路，看明人的脚步，没有黑暗因能给作孽的长生。神审判人不必使人到他面前再三检查。有特别显示海外是俄罗斯圣彼得堡万民教会诗班，圣彼得堡万民教会有耶稣教联合圣洁会俄罗斯总会长费拉基米勒奥西波尔牧师担当，有很多的合作教会至教会正在积极的进行他的事工。今天所献上的曲目是神的荣耀。亲爱的唐会长，来见证约伯记讲解第100讲《罪与良心的烙印》。感谢俄罗斯圣彼得堡万民教会施办的特别献诗活动，创立活动的时候，向着万民，向着那里我登山的影像黑气分享了恩典。对我来说，和我们一同观看的人都是非常蒙恩典的时间，是九月中旬的时候，中秋之前去拍了，约好了这个登山的拍摄，看天气预报呢是说有雨的，所以工人们呢说要不要去来拍这个视频，这不是说一般的一点点的雨，而是很大的雨，那就很难。是北寒山，这个地方叫北寒山，也不是说很好走的路，所以工人的问了我两次，因为是一周两周前准备好的，那父神呢就会给我们预备最好的一个时间。那头一天呢就想，如果说是下雨多的话，就拍前边的部分，因为天气预报呢预告呢是有很大的雨。到早上7点出发，8:30开始呢开始登山，然后开始拍摄。刚到那里来就开始下雨，下一点点的雨。我们要不要在这个艰难和熬炼当中，不是说那样，而是要更加的活泼的充满的。那像登山呢好像是觉得有一点累的感觉，那我心里面呢是觉得幸福的走呢才会更好，但是呢都交托于父神，那父神呢就会引导我更好的环境，我心里面是这样做的祷告。那在早上去往那里的这车上呢也没有任何的担心，就想着父神会是怎样做工的呢。那在开始登山的时候呢，刚开始拍摄，那就开始呢有一滴两滴的雨呢掉下来，
他在登山的时候呢，不是说呢从这个一开始呢一直登到上面，我可能呢走几次。哦，那天呢，可能我走了17000多步。这个一个地方呢，有可能走过去一次又回来，然后又走过去，可能走2到3次。那在拍完之后呢，又下去。那也没有再下更大的雨，后来就没有再下雨，想着这个雨是停了，非常感谢。那我们在下山的时候呢，将近4点的时间，在那里呢，拍了7个半小时。那中午呢是吃了紫菜包饭。那段时间呢也没有下雨，那我们就想呢，地面应该是也没有下雨。但是呢看起后来然后才知道呢其他的地方下了很大的雨。那知道拍摄的人就说现在下很大的雨，为什么没有下山呢？但是我们在山上呢没有下雨。那我们呢去这个最后一个我们终点的时候呢，就是有了很多的雾，然后呢就我们就想着呢要黑白处理，那非常绝妙的，那我们是非常亨通的。最重要的是那地上呢下了很多的雨，那在凌晨呢也下了很大雨，所以呢也没有人登山，没有登山客，所以呢我们在山上呢去拍了7个半小时，连10个人都没有见到。如果说是我们在拍摄，但是呢有很多人的话呢，有人过去的话呢就要停下来，但是呢我们拍摄的时候呢没有人过去，所以呢就没有理由停下来。还有呢如果说有人看到的话呢，有人会想知道在干什么。在下山的时候呢，看到两个人，看到两队人，还有在中午吃饭的时候呢，也看到几个人。还有呢，在这个小溪还看到了一对夫妇，没有不到10个人。那这样的天气，那在我们在山上的时候呢，非常的凉快。那在中秋之前，中秋是非常热的，大家应该知道。我也是非常爱出汗的。那在大家在观看的时候呢，10月初，所以呢我就穿着外衣。那如果说是不凉爽的话呢，那我就应该是很难受的。但是呢天气很好，很凉爽，又没有人，所有的都是非常巧妙啊，非常的适宜的一个温度。那在万民广播里面呢也有见证，徐成元赞美宣教师呢也跟和我们同行了。在咱们在拍摄之前呢也去了2次，在哪里想着哪里拍摄，在哪里该怎样做。然后和我呢也有一个之前有过练习，也有人可能没有听过，所以呢我现在跟大家来讲一下。那父神是这样保守我们，我也是大吃一惊，在下山之后呢才看到下了很多的雨，我们认为都没有下雨。那为什么地上下雨呢？山上没有下雨呢？我们真是非常的感谢。我们在到山顶的时候，在那里听到非常吵的声音，就像这是在打雷吗？那在很远地方呢，就有打雷的声音。我以为我听错了。这里虽然没有说乌云，那在山顶部分呢就像是云雾一样，非常神奇的一种感觉，但是没有说是乌云，没有乌云的感觉。那在又听到第二次的这个打雷声的时候呢，我们就想呢我们要赶紧下山，不是这样。那下山下呢在下雨，父神呢是这样保守我们。我在拍摄的时候呢
在结束之后也是非常幸福，也非常的高兴。我们万民的施工是这样得到保守的。那这个拍摄呢，是金宝石弟兄，他演奏钢琴的，他有这样用拍摄。还有崔耀然其实是总会的女执事，他们来拍摄进行的拍摄。还有金宝石弟兄，他会呢又作词作曲，中间他有很多的事情要做，要弹琴又要拍摄，又很我们在到这个一个山体的山很高高处的时候呢，是企划室的次长来做的。那里面呢是石头路，是一个大的岩石。那如果说是胆小的话，是很害怕，会很害怕的。那我在上山，他们呢要在边缘来拍摄才行，也是非常悬崖边的感觉，在悬崖边他才能拍摄到我的这个角度，就像是悬崖峭壁上到那样的一个地方呢给我拍摄。一僧一长老呢是为了这个时候有登山，是从这个新冠病毒这个时期疫情时期呢开始登山的。那在这样非常危险的地方呢又进行了拍摄，也感谢参与拍摄的所有的人员。我们外面呢有很多这样有才能的人，金宝石弟兄虽然他不是立位族，但是从学生时代呢在这个集团成长，也想着怎样才能够将荣耀归于父神，用自己的才能呢付出辛苦又制作了这样好的作品。也感谢你大家，在大家的生活当中也父神也会保守大家，希望大家都能够充满这样的见证。下次呢在看这个场面的时候呢，大家呢来能够见证了在下雨的天气呢在这里又能够得到保守，有保守歌山地的神。我又再一次想起了这个保守歌山地的神，希望大家的生活当中也能够充满见证，进入见证道。亲爱的各位圣徒们，上一讲呢以利户将说神必不作恶，全能者也不偏离公平，好像是在说神的正直和公平，但是其中却蕴含着指责约伯的意思。神是不作恶或不行不义的，按照人的行为正确审判人的。那约伯，你之所以面临这样的痛苦呢，是因为你太恶了，仍然在定罪于约伯。他还说，如果神随意使用自己的主权，就会立即审判恶人。在这里面呢，也包含着以利户的恶。我们呢，也要呢来查看我们自己，看到别人面临困难和熬炼呢，会说看他平时的生活就知道他会有这样的熬炼，或者是说自己认为用这里来分辨呢，但是不明白神的深意，也可能会成为论断和定罪的。所以呢，当我们看到和听到什么的时候呢，总要用善和爱去想，如果是主会怎么做呢？唯要领悟神的旨意。约伯记34:16-17，本文里面呢更加凸显了以利户的骄傲，说你若明理就当听我的话，留心听我言语的声音，难道恨恶公平的可以掌权吗？那有公义的有大能的岂可定他有罪吗？那在上一讲时间里面呢，说你若明理，他这样说的，那现在呢又说你若明理。以利户已经在年老者面前概括指出了约伯的错，展示了自己的聪明了。这句话里面呢，你说你若明理就当听我的话，
是在露骨地表达自己比他们聪明多了，然后呢又想对他们进行教导，说难道恨我公平地可以掌权吗？意思是如果神没有公义会怎么治理呢？就是说神是公义的。接下来说，那有公义的有大能的岂可定他有罪吗？这句话呢是向约伯说的，约伯你定罪公义全能的神，这像话吗？这样追问他。那在文字上来看呢，以利户的话呢是没有错的，但是呢如果承认以利户的话是正确的，就会得出约伯是个非常坏的人的结论。相反，如果承认约伯的主张是正确的，神就会成为不好的神。我们要时刻用心在 用在属灵方面去进行分辨。哥林多前书二章十三节说，如果没有圣灵的帮，将属灵的话解释属灵的事，如果没有圣灵的帮助，就无法明白也无法理解。以利户虽然听过神的话语，但因为用属肉的想法来进行分辨，所以呢在没有理解神旨意的情况下，一味的论断定罪约伯。耶稣当时教导神话语的人，反而逼迫耶稣说被鬼附了、疯了等等，定罪于他，最终被钉在十字架上。以利户以为自己知道的知识是全部，在其中呢评价和抬高神的同时呢在定罪约伯，目的不是抬高神，而是为了定罪约伯。这是出于极大的骄傲和恶，神怎么会认可他是正确的呢？像以利户这样的人，即使没有犯行为上的情欲的事，也如此的论断定罪，好似明白神的旨意一样的骄傲，这怎么能说是小罪呢？那这一次的情欲的事、肉体的事，这些罪，我们这些对于这些我们听了也都知道，我没有行这个情欲的事情，然后就像行肉体的事的人呢，去有的去呢去论断定罪他，那自己里面的论断定罪呢和情欲的事情是差不多的。大家要知道，即使有很多的坏的知识，或者对某人或情况了解很多，这也并不意味着是全部。要知道在祷告当中得到圣灵的主管，有正确的醒悟才可以，否则就会犯下大罪。从接下来的本文来看，以利户以冠冕堂皇的话来抬高神。约伯记三十四章十八到十九节里面说，他对君王说你是鄙陋的，对贵人臣说你是邪恶的，再待王子不逊情面，也不看重富足的、过于贫穷的，因为都是他手所造的。我们作为被造物抬高创造主神是理所当然的，也是好事。在创造主宇宙万物的神面前，我们人是多么渺小的存在呢？那以利户呢说 他对君王说你是鄙陋的，那也就是说即使是王在神面前也是毫无价值的、毫无用处的，还说他待王子不逊情面，这意味着就算是王族呢也不会给予特别的恩惠，也不看重富足的、过于贫穷的，那就是说富人不会更关心富人，也不会更加优待他们。人是无论是国王或者是富人还是穷人，同样都是神创造的被造物。正如以利户所说，神是不差别对待人的，无论是王还是平民，无论有知识没有知识，无论是贫穷还是富有，都不以外貌来评价，而是看其中心，
在公义当中来做工。无论地位环境条件，无论是谁，会按照所行给予偿还，按照灵魂兴盛凡事兴盛给予祝福的。但是在这里，以利户所说的问题是，以利户在自己所知道的知识当中抬高神的同时呢，还在定罪约伯。在人们当中常常可以看到这样的一面，因为自己有恶，所以会莫名其妙地把神拉进来，或者是拉入第三者，给对方定罪，试图伤害对方。那自己呢，讨厌对方，无视对方说定罪于他人的话，想这样做，但是呢，用自己的话来说的话呢，对方呢就不太会认可。那么有的时候呢，就会运用神的话语真理，说自己的话语是对的，或者是呢用别人长辈所说的话，上司所说的话，因为是这样，所以你才是不对的。以利户心里呢也是怀着恶，以定罪约伯的目的抬高了神，因此可以看到言语中掺杂着莫名其妙的话。那什么话里面呢？那这话里面都是有刺，为什么说这样的话？就是说话的意图去掌握呢是非常重要的。那以利户呢，他不是说为了抬高神这样的意图，他好像是在抬高神，其实呢，他是呢想要指责约伯。神是高高在上的，他对君王说你是鄙陋的，对贵臣说你是邪恶的，这话是不对的。那例如神认可大卫是合我心意的人，并立他为王之后呢，希望百姓们爱戴并顺从大卫王，另外全百姓都愿意相信跟随亲历的以色列的士师撒母耳，这就是神的旨意。神还希望我们所有人都在灵肉间得到祝福。申命记二十八章里面所讲的遵守诫命，进出都蒙福，出入都蒙福，成守不作为，在工作事业当中都蒙得祝福。希望大家在教会里面呢，也不要只停留在平信徒上，而要成长为得到认可的工人。劝察要成为执事，执事呢要成为劝士，或者是长老，要成为神国度的力量，那样神该有多喜乐呢？但是以利户呢认为神好像对得到认可的人不屑一顾，是多么骄傲的呢？我们绝对不能用自己的想法解释神的旨意，或把神拉进来去定罪对方。那看有些情况呢，是按照自己的利益，说是元老牧师所讲的好像是那么回事一样，去运用在自己所说的话上面去贯彻自己的意思，说这样说的，所以我这样顺从的，那现在我是这样的，那其他的方面你也顺从呀，说按照牧者的话语去生活，那我现在面临难处那是不可能的。反而是说呢，自己没有面临难处呢，是因为自己没有顺从，那样的时候才不会遮挡神的荣耀。那这样的方面在神来看呢，是带着拿着真理呢，只是抓轻待神。那牧者所说的话也不能够说随随便便的来去运用它，或者是想要去用这些去教导别人，说自己的意思是对的，自己的想法是对的，这样运用在这上面是不可以的。看接下来的本文，约伯记三十四章二十节里面说，转眼之间半夜之中他们就死亡，百姓被震动而去世，有权力的被夺去，非借人手。在这里面他们指的是之前所说的君王、贵臣和富人，只要神管教他们，瞬间就会死掉，百姓也会战惊着消失。再有权势的人呢，也不用人动一个指头，神会不知不觉地铲除他们。
最终呢，都是对约伯的诅咒，说约伯你以前也因为贵臣的范，也是因为在贵臣的范畴而受到待遇，现在呢，却因为你的恶而落魄了，所以呢，神不会珍视你，现在你的生命呢，会在瞬间被夺走，说这么可怕的话。各位圣徒们，我们的神是那么轻易的除灭人，会那么轻易的除掉生命的吗？不会的。以赛亚49章15节说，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怜悯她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我却不忘记你。母亲对婴儿的爱比任何爱都深，在这种母爱，但这种母爱呢，也无法比拟的爱，就是神对灵魂的爱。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按照神的形象造的，而且是用独生子耶稣的血价赎回的，所以比全天下都宝贵。人们尚有罪恶，尚有善变之心，也没有恨，沿着怜悯，人们无论如何呢，他都想给人一个得救的机会，一定会不知道神的爱和真理，在邪恶的想法当中解释到神就是这样的。接下来的本文呢，也是同样，约伯记34章21到22节说，神注目观看人的道路，看明人的脚步，没有黑暗阴影能给作孽的长身。无论何时何地做什么说什么，神都在看着我们，连所有的想法和心底都清清楚楚，因此我们可以欺骗人，但绝对不能欺骗神。对此，以利户表示，神注目观看人的道路，看明人的脚步。另外，他还说，没有黑暗的阴翳能给作孽的藏身，这意味着在神面前一切都会暴露出来，恶人没有可藏之处。约拿先知违背了神叫他去尼尼微宣告悔改的命令，坐上了去往相反的方向他失的船，然后下到船舱睡觉，神的眼睛看着他，结果因着不顺从的约拿，连船上的其他人也跟着经受了难处。即使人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行隐秘的事情深藏，神也都能看到在善恶之间进行审判的。但是现在以利户呢，把约伯定罪为非常坏的人，他说这样的话对约伯来说是非常委屈和残酷的话。以利户看约伯再没有可以躲避的地方，已经走到了尽头，因此他补充道，因为你的罪行已经很明显了，所以才受到了神的惩罚，正在走向死亡的道路，已经没有可躲可藏的地方了。这就适用于良心被热烙铁烙惯的人，因为这意思呢，是其恶度已经到达了无法挽回的地步，只有死亡了。这虽然说与约伯无关，给大家，但是呢，约伯呢却说着这样的话。那以利户的罪呢是非常大的，这是定罪，这样是不可以的。但是呢，就像我们现在所说的，良心被热烙铁烙惯的，陷入更加大的罪的人呢，神都看着，神也知道，但是却意识不到神在看着他，却陷入更深层的罪当中。那其余的剩下的就只有审判了。那这话语呢，人如何从良心呢被热烙铁烙惯了，给大家来讲一讲。今天是100篇，那小题目呢，就是说良心的烙印。那我们良心被热烙铁烙惯了，
那相反呢，哎，对于变化呢，也可以能够感受到。那对此呢，我们来查看一下提摩太前书四章一节说，圣灵明说，在后来的时候必有人离弃真道，听从那引诱人的邪恶和鬼魔的道理。这是因为说谎之人的假冒，这等人的良心如同被热烙铁烙惯了一般。火印就是热烙铁呢，是用铁片制作，在火上烧热的时候像印章一样的东西。过去有人用烧红的烙铁将家畜或者是奴隶烙上烙印，以此告诉别人属于自己的所有，或者是呢用在罪人身上处以刑罚。就像是朝鲜时代呢，会把这个烙印呢烙在胸前或者是脸上，用这种是罪人的罪或者是什么，有一个这个烙印呢去给他烙在脸上身上，烙在脸上，那就是呢把这个皮肤烙到这个皮肤上，那么呢就会留下伤疤，这就是呢留下烙印了。那这样呢皮肤呢被这个烙印烙上，那这个良心呢就没有办法呢来恢复的情况。如今呢，由于世界被罪恶所沾染，人们的分辨力也越来越模糊了。以前呢，很多的令人羞愧的事情呢，现在很多时候呢，也都能够理直气壮地表露出来了。就算是世人这样，但是真理之人这样是不可以的。神呢常说呢要警戒罪，我们罪对罪和对恶呢都要很敏感，犯罪了之后呢心里就会觉得很不舒服，要能够意识到罪才好，那么才能够不犯这样的罪，也能够离弃这样的罪。那这种罪呢渐渐变得没有感觉了的话，就会成为呢良心被热烙铁烙惯了的人了。没有罪的意识的话呢，就是说良心已经被热烙铁烙惯的证据了。大部分人呢在开始犯罪的时候呢都会想，那样可不行，良心上都过不去。那世人是这样，属真理之人呢也当然也是这样。那这里的属真理的人呢，心里面有圣灵啊，通过自己的内心，不只是说良心，也会自己内心有可能是不安，或者是犯罪之后呢，会觉得很郁闷，会失去圣灵的充满，会失去喜乐。我们能够知道呢，圣灵在主光，我们世人也是一样，因为他们有良心，说这样是不可以的，有可能呢会很扎心。那一开始就是说在没有感觉之前，迟钝之前呢会有这样的感觉的，但是呢如果说是无视这一点，逐渐容许犯罪的话，良心就会越来越迟钝的。后来犯了大罪却连不能这样做的感觉都没有了。那在真理当中的人呢，迎接耶稣为救主领受圣灵的人呢，对这些呢常常要警戒。那这样的过程当中呢，也自己能够感觉到在圣灵在叹息，还有自己的内心自己的良心呢知道不能够这样。那还有这些就是失去了圣灵的充满喜乐和愉快。但是呢老是在犯罪，自己呢就会想呢这个程度没有关系，这样自己合理化。还有呢这种圣灵的声音，还有呢心里面呢有这样的声音呢，那对于罪的这个觉得这个犯罪很快乐，所以呢就会渐渐的被罪所沾染。那圣灵的声音还有圣灵受到主管呢也都没有办法去接受到了。那这样的话呢圣灵给你其实你也听不到。那这样的话呢就我们再举个具体的例子，那以偷盗为例。因为有信心的人呢明白神的话语，所以呢不仅不偷别人的东西呢，还会努力离弃贪心或贪欲这样的属性。
即使没有信心的人呢，他的良心越善良呢，就算是怀有想偷的欲望呢，就会心跳加速。那比如说孩子们去超市，那如果说自己想吃的这些零食呢，会比自己有的这个钱呢还要贵，那就想呢去偷盗，那会有怎样的现象呢？那心脏呢就会心跳加速，会有这样的现象。那想要偷，那心里面呢就会心跳加速。那在下一个阶段的话呢，就是有这个想要偷的瞬间，就会产生罪的意识，因为是犯罪之前。那么这个时候呢，所感受到这个不安呢是最大的。那如果想呢，偷的时候呢，主人看到了怎么办呢？会叫我的妈妈的，那有这样的不安。但是呢，一旦有了偷窃的，那自己这种贪欲更大的想着这个偷，想要偷的，就是变成了行为。一旦有了偷窃的行为的话呢，就会对有怎样的现象呢？那就会对呢达成目标产生快感。那犯了罪了，也有这个行为了，但是呢却有这种达成目标的快感，因此呢不安感呢会减少一半。刚才呢明明是心跳加速，想着这个主人抓到我怎么办呢，这样的想法，那现在呢已经呢以行为来表现出来了，那么就会变成快感和一种成就感。那么内心里面的声音，这是不好的行为，这种的想法呢就会减少一半。但是从这时候开始呢，因为我是盗贼的这种负罪感呢又开始痛苦了。那这是刚刚开始偷东西的人，那我偷东西了，那一方面呢有快感，偷东西了我偷了也可以啊，主人也没有看见呢，那有自己吃的这种快感。那另一面呢，良心里面的说，我偷东西了，这是错的，这是罪。那么以这样的负罪感，会有这种负罪感，因为人是有良心的。那么内心里面的这种善呢，就会想呢，说下次不能再这样了，老是在触犯他。世人呢，就是在一开始犯罪的时候呢，也会有这样的现象，因为良心呢是对错的一个标准，因为呢都听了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那他的有这个良心的，在自己的内心里面，一开始呢就会警戒这些。这时呢，听到良心的声音之后呢，得胜就好了。但是因为第一次偷的时候感受到的快感，所以呢还会偷。一次做错了要警戒，那告知父母，如果说内心善很多的话呢，就不会做这些。如果说是好奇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的话，那对于负罪感，下次不再做了。那但是呢反而呢有更大的快感，那用这以这种快感呢被夺去了，一次变成了两次，两次变成了三次，心里渐渐呢染上了罪恶，善变弱了，那恶就变强了。那就像一句话说，偷针贼会变成偷牛贼一样，越是反复偷盗，良心就会越迟钝，以后就不会有犯罪意识了，甚至呢肆无忌惮的大偷。所有的罪都是这样，说谎也是一样，说一次两次三次十次的心情呢是有很大的差别的，越说谎就越自然，而且呢程度也会越来越严重。为了隐藏一次的谎言，必须说更大的谎言来圆，这样就会达到一个无法挽回的地步。所以世上呢，就是说说谎的人呢，会为了包装他所说的谎呢，还会不断的说谎。
所以呢，他自己呢都会被自己所说的谎骗了。但良心呢，渐渐的变得迟钝了，甚至达到了被烙铁烙惯了的程度。就好像是这些谎言呢成为了真实的。那这个大脑不是大脑的构造，而是他的内心呢就已经被烙铁烙惯了。这能够应用在所有的罪上面，即使再小的罪恶成长起来就会被撒旦所捆绑住，自己也会陷入无法避免的罪恶之中，最终导致良心被热烙铁烙惯的地步。那在过去犯罪，还有造就成现在的自己，通过这些时间才默默的，在礼拜结束之后呢，大家请默默的想一想，对于某些罪，那有这样的情况，而且就想着对于异性之间的关系、情欲的事情，那么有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对于某些罪，那一开始呢就是心跳加速，觉得不应该这样，圣灵主观了我的内心，但是呢一次两次之后醒了之后，就把自己合理化之后，那渐渐就感觉不到这罪的意识了。那对于罪呢，自己呢也就理直气壮了，就觉得这个程度也不算什么。如果说是有这些方面的话呢，这个虽然说不能够说是呢良心被热烙铁烙惯的地步，但是这些积累之后呢，就会有更大的罪业，迟钝的话呢，最终呢会到达被热烙铁烙惯的地步，会有这样的人。这个过程呢，有的人呢不需要很长的时间，那你在离开真理的时候，为了自己的利益去说谎的这种情况，这样的事情有很多。这样的时候，那一开始说谎的时候呢，心里就会觉得心跳加速，但是呢渐渐后来呢就不会心跳加速，就会寻找更好的方法，那这个脑子就会动得非常快了，那就是没有罪的意识了。那在自己的一定呢要查看对于非真理的方面，明确的非真理，如果说是违背了的话呢，无论大小呢都是罪和恶，都是要离弃的。不要说这个程度是可以的，那对于罪变得迟钝了，那是不可以的。另外呢，要知道人在什么样的环境当中看到和听到什么，会对人生产生很大的影响。以前呢有这样的话说，以前呢过着吃苦受气的生活的这个在婆家生活的儿媳呢，会下决心说，我以后成为婆婆的话，绝对不会让自己的儿媳受苦的。但是自己成了婆婆之后呢，对待儿媳妇会比自己的婆婆更胜一筹，因为自己通过自己的婆婆看到学到的东西，已经不知不觉当中呢渗透到她的身体当中，成为习惯了。另外父亲喜欢喝酒，要经常耍酒疯的人，那在这样的家庭当中成长的儿女们呢，长大之后呢就想呢，我绝对不能这样，但是长大之后很多都会像父亲一样。另外如果青少年呢不警惕暴力和煽情的大众文化，盲目的接受的话呢，对罪的感觉就会很容易的逐渐变得迟钝。还有呢，如果说朋友们呢去交异性的朋友，那上学的孩子们说，朋友们呢不会隐藏这些学生时代呢，好像是这些是很骄傲一样。男学生呢就是说觉得自己拳头硬，这些孩子们好像是英雄一样，那自己好像说是打仗很厉害，给谁给打趴下了，那就会很骄傲的去炫耀这些。那对于罪呢，在学生时代呢，朋友们呢就会炫耀这些，他感受不到，感觉不到这是个罪的意识。这样说的话，那其他的朋友呢受到影响之后呢，也觉得这样自己这样做好像是觉得很了不起一样。但学生时代呢就像大人一样去行动的话，大人一样的行为就会觉得很了不起一样，不会觉得那些是罪。
但是我们万民的学生们呢，都能够进行分辨什么是罪，什么是恶，什么可以做，不可以做，要正确的知道去行，非常的感谢。还有我们学生们当中呢，还有说就是暴力的一些游戏等等，用刀去砍人，或者是用枪刺人，开枪这些的游戏。那我们周围呢，虽然说没有枪，但是呢，我们厨房里面呢有厨房的这个餐刀。那有以前呢有过这样那个游戏中上瘾成瘾之后呢，不会那个不从自己的房间出来，经常在家就是玩游戏。那吃饭呢也是妈妈给他送去他就吃。那一边玩一边吃这种情况，那成了变成成人之后呢，他也是这样生活的。那妈妈老师呢说几句话，那他就把他妈妈给用刀捅了。他认为他的妈妈呢也像游戏当中一样能够活过来的，因为游戏里面呢是这样的。他认为他妈妈也能够活过来的，那就是说成瘾了，他的脑大脑的构造呢就会改变，就是不能够进行分辨了。那我们学生们呢也要呢好好的来造就自己，不只是学生们，我们长年也是一样。现在自己所看到的、所学到、所体验的这一切呢，有可能呢会让自己里面的罪呢更加沾染，也有可能呢洗涤自己内心的罪。所以呢大家呢一定要做一个正确的选择。罪于的对罪的恶的开端呢，干脆呢从一开始就不要容忍，要坚决的击退它。特别是长年圣徒们呢，这些罪恶呢已经在我们内心，所以呢就不要再去沾染这些了。不要说是灰色，那这个黑色的非真理呢，努力的去进食祷告呢，装备话语，然后洗掉了很多，变成了灰色了。我们要成为白色，但是呢还在接受非真理，不进行分辨的话呢，这灰色又会从灰色地带到黑色了。希望大家不要这样，大家所看到的、听到的、经验力的东西呢，也要常常是用真理来进行分辨。该离弃的就离弃，该断绝的就去断绝。要就像私欲既怀了胎，罪就生出来，罪即长成，就生出死来一样。容许的事情最终会影响死亡。希望我们圣徒们在任何情况下都不要沾染世俗的风气，要配做神的儿女，在真理当中保守自己而成圣。从接下来的本文来看，以利户在自己的想法当中说明了神的全能和绝对性主权。约伯记34:23里面说，神审判人，不必使人到他面前再三检查。这是说神知道一切，所以审判人不需要想太久。也就是说，神知道约伯的罪，所以无需忍耐太久，就会进行审判的意思。但是神不会不恒久忍耐就直接管教的，而是呢会用温柔恒久忍耐的，不是直接惩罚人的罪，而是想着他的好，耐心的恒久忍耐。西西家王因疾病濒临死亡的时候，向神哀痛恳求，神就纪念着他的善行，将他的生命延长了15年。像这样，神的心意是无论如何都要寻找一条免去人过错的道路，并给予拯救。亚伯拉罕时期，索多玛和俄摩拉的罪恶严重，在降下审判的时候呢，也是拆了。那罪恶已经满盈，已经呢可以进行审判了，但是呢也是差遣了天使长亲自查看。神不是会急于审判的。另外在圣经中记载他爱张圣灵的九种果子，在教导我们要恒久忍耐。彼得后书3:8说，亲爱的弟兄啊，有一件事你们不可忘记，就是主看一日如千年，千年如一日。
在告诉我们神恒久忍耐的爱到了怎样的程度。神恒久忍耐迦南地的居民，饶恕他们。那段时间就是呢，以色列百姓在埃及当奴仆的约400年时间。虽然忍了这么久，但他们并没有从恶中回头，最终因为罪恶满盈，因为再也没有挽回的希望了，才除灭了他们。神对出埃及的以色列百姓也是恒久忍耐。以色列百姓在看到神的荣耀的时候喜乐赞美，但遇到困难的时候立即抱怨和不满，反复的不顺从。但是神知道他们的信心还不完全，是怎样做工的呢？忍了又忍，倾听他们的心愿，让他们醒悟，白天用云柱，晚上用火柱引导他们，打开天门，降下玛纳，降雨给他们吃了40年，按照神按照他们的意愿给他们降下了鹌鹑，让他们吃饱，彰显了无数的神迹奇事。因为无论如何都不想放弃他们，而是想拯救他们，让他们改变。神对我们的爱也是如此。在周围人来看，即使没能够生活在真理当中而感到郁闷、变化缓慢的人，神也会一直给予恩典使其改变的。但是以利户是个非常不懂神这种爱的人，从他接下来的话中也能感觉得到。下一章再接着来查看恒久忍耐的父神的爱。那这其中呢有我和大家，那么我们呢也要以这样的眼光呢去注视大家。神这样的恒久忍耐我们，给我们机会，但是我们呢对于别人呢却不是这样的话呢，那神会说我们什么呢？我能够饶恕别人，神呢也会饶恕我多少？那我们呢，主导文呢我们都是这样去背诵的。那神怜悯我们，我们在不足呢也是会恒久忍耐的，但是呢对于别人呢确实不能够这样去宽容，我们这样去急躁焦躁。看看我们这出埃及的百姓在40年当中，在旷野教导他们，喂养他们，带领他们，去说他们，又去关照他们，但是他们最终呢也是对抗摩西先知。那神呢在40年当中是受损失了吗？不是的。那么这种爱就是神，以这种爱呢直到最后都是忍耐着给他们机会，所以呢我们才能够说是神，是神的大爱。所以呢在这些不顺从当中呢，我们要找到教训，我们要能够去顺从。不要说呢他们是不顺从的人，那我一开始我就知道这些，所以就不给他们机会，不给他们恩典的话，我们怎么能够说神是爱的神呢？那怎么能够相信？怎么能够去能够变化的人就给机会等待，那个人不是能够变化的人，神知道，那么下了结论之后呢就不再给他机会。那么就是说已经审判好了，神不是这样的，直到最后呢都会给他机会。万民的历史当中也是这样的，看到神的全能，蒙得了恩典，有离开的人，但是呢给他们也是给他们医治，给他们应允，给他们信心的大小，因他无限的爱给予他们，牧者没有受损失。所以我们在纪念我们的牧者，说是效法了父神的大爱，没有说呢他是背叛我的人，所以就定罪于他，讨厌他，恨他。那我们怎样去想呢？只爱他能够爱的人，害我的人就不去爱他，那怎么能够说神效法神的爱呢？所以呢我们是得到神大爱的人，所以我们也要互爱。不要说呢那个人能够改变或者不能够改变，自己不要下决定，我们要相信他能够改变，给他机会，给他爱。
那就是父神向我们所愿的爱，我这样去爱，那他没有改变，我们也没有任何的损失。因为神会说我们有大爱，那么在天上我们也会成为大的。这样的爱我们呢一定要有所领悟，大家呢也要努力做出努力可以变化。下面讲结论。亲爱的各位圣徒们，如果明确的知道人是如何沾染上的罪的，那么相反也可以进行拔除罪的作业。人第一次犯罪的时候呢，会因为不安和恐惧而痛苦的，但是次数越多就越感觉不到罪恶感了。但是这样的人呢，如果迎接耶稣基督，就会听到真理，意识到神的注视，因此会对罪恶产生恐惧，因着害怕，所以呢决定离弃罪。祷告的时候呢，若得到圣灵的帮助，那么次数呢可以从10次减少到9次，减到8次。这样呢，最终就会回到最初没有犯罪的原点。于是呢，找回了善良的心，但这并不是全部。那是什么呢？我们呢，从出生呢到成长过程当中，我们积累了很多的罪。那虽然说孩子们出生的时候呢带着原罪出生，但是他们没有自犯罪，不能够说他们犯很多的罪。在这样原点的，那么迎接主之后祷告，然后呢犯罪10次9次减少次数，然后到了不犯罪的这个，那就是成了父神所愿的最初的状态。但是在这里呢就不是全部，从那个时候开始呢才是开始。那约伯呢，就是我们简单的说，我们内心所们积累的这些，我们离弃了又离弃之后呢，打破了我们肉体的意念这个阶段，那是约伯呢从那个时候呢才开始呢经受熬炼。约伯呢不是犯了很多的罪呢，积累了很多，约伯他没有情欲的事情，他没有犯这些肉体的罪，肉体的事也不是很多，但是呢他的根本本性当中他有恶，因为他自己不能够发现，所以呢才通过熬炼让他有所醒悟。那么这个阶段呢，对于我们来看的话呢，就是我们的离弃我们的罪，从信心的三阶段进入了信心的三阶段，那么离弃了情欲的事情，打破了肉体的意念，那么这样的作业呢，就是说内心更深处的割裂，你才能够领悟到本性当中的恶。不是说这个结束那个结束，但是最终呢进入了信心的三阶段，过了磐石，那才能够领悟到本性当中的恶。约伯呢就是这个阶段。那么就算是这样了，也不是说就是全部了，从那个时候开始呢离弃了本性当中的，我们要学习真理，然后领悟的呢我们要离弃罪性行义，那样的话才能够成圣。我们在这样的目标当中呢去进行，首先呢要离弃行为当中犯的罪，然后呢就是我们的内心和行当中犯的罪，甚至呢来拔出我们本性当中的恶，我们才能够成圣。我们要明白这样的原理，那大家呢都要寻找回善的良心，迅速成救主美丽的心。奉主的名祝愿大家。那问题呢，现在我们呢不是说小孩子出生不接受这些罪，那对于罪呢也没有说去接受，这个阶段呢我们已经过去了，是这样的长年圣徒，那对于罪呢就是自己这些罪呢已经呢没有感觉了，已经犯了罪了。那在这里所说的这个阶段呢，我们呢在我们内心里面那个迟钝的这个罪的意识，我们要去警戒，我们要敏感，对这些呢能够敏感才可以，就是听到之后呢发现自己里面的罪恶，然后做祷告说父神，我希望离弃这些，我里面这些罪
让我能够感受得更深，去讨厌谁，比如说恨，有我里面也有恨 ，A 也有恨，但是呢，就是 A 呢去恨谁的话，讨厌谁的话呢，他就是说，他为什么恨别人呢？恨人呢，就是这属灵的杀人，他自己感觉不到自己里面的恨，这就是对罪呢要敏感，这就是属灵的小孩子的样子。那以这样的感觉，大家呢要在感觉当中呢要唤醒自己，用话语、用祷告就能够做到。那发脾气、发血气，比如说这个程度，或者是说呢，我有发脾气的理由，这样的话呢，也是迟钝的。对于发脾气，也叫要觉得是亏欠的，想着以后再也不能够这样去做了，要警戒，要悔改，回头，这样的话呢，发脾气呢，渐渐就会减少。那对于所有的罪呢，都要去应用，要成为更加洁净的主的心腹。思考话语，一起来做祷告。